北投机场捷运线旁，路名叫北投路，沿路栽种的樱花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整片整片，沿路都是樱花。我们把它从头走到尾，让大家来看看到底这个樱花。路上的樱花，路上的樱花，北投路上的樱花到底有多少？现在正是盛开的时节，有空的人，喜欢樱花的人，可以趁这个时间，大概就这一两个礼拜，赶快过来看。我们边走边拍，但是当初为了盖北投机场，沿着这个机场旁边的这个北投路，刻意栽植的樱花树。边走边走边走，对，你看远处的捷运，能看到还在行驶当中。你看路上还有一些掉下来的樱花花瓣，有没有听到还有鸟叫声？你看我们走了多久了？你看前面还有烟花，我就带着大家把这樱花树群从第一株樱花，把它从头走到尾，带着大家看看到底有多少路，这个路旁到底种了多少的樱花。然后呢，刚好现在就是正值盛开的时候，前面左边正前方的那栋就是国泰，在北投捷运站正在新建的27层楼的高楼，听说单价非常的高，因为它很靠近捷运站。它的旁边那一栋就是正隆丽池，也是就在捷运站的旁边。好，我们再从另外一个角度，现在已经走到了最后一株的樱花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看看。从这个角度往前看，好，当然正前方就是北投机场，然后沿途就是我们刚刚走过的樱花树，北投路旁边靠走入北投机场的樱花树群。